第二次我也是我的插头跟它的插头开到30度每，它的插头跟我差不多太长，所以我拉条烟然后一直来就来再进多点。我那个我会请假，我拿给消防员就好。好，谢谢。这样。别投入。所以现在你是先哭的我在看他录。等他录好，等他录好之后，要好像1小时。就是我这边要去晃要有平板，平板可以挂在机上的，或者是电脑要挂在机上的做，因为还是要有平板才可以，不然看到那些操作那样，就是外接一个平板是一贯好 App 的，或者手机其实也可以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是无声的 Live， 手机或平板 ，Android。我的手上不行，才8年而已。对，我就是想说，我现在成品的话，你是要把影像录到手机里面，然后才可以转。要先把影像在手机里面才有动。对。没办法，真正的。你要么就是 live， 这个是 live 的直播，直接连这一台录音机都控制 live。不是你的控制，你的我在键盘，我如果我那是真的，你要可以玩，可以有声音，可以有响，目前只有 YouTube 可以这样去做一个操作，上下不用这样。但是那个是后置完成的，对不对？都是后置完成嘛。我前一段时间不管，我有空比较。对啊。这个声音的话，就是我这边主观上装的时候，还在查起来手机里，就是它是从下面。这个声音的话，它是 YouTube， 先这样讲，只要你可以有声音，包括这个才可以做。还要我上 YouTube， 那我上。但是这样我上 YouTube 这个就是但是我这边比较后，较后期，转好的是后视人员，好，结果刚刚装的那等下我可以把本身加到我的身上，然后这个那就是的时间有可以做。那我的话就是大家好，我是员工580，我在帮助台湾边缘山区。在线上。